即字读水，意思是美丽。美丽即字美，白音就是水。白音毋是乌白讲的，是为甲骨文来的。甲骨文是闽南语的母语，花开甲上大蕊，垂落来时上水。所以伫商朝战前，米就是读水。咱有机会找到闽南语的根本。即字的字形，将女将随省同音对，例句半暝仔缀人走，搁一句嫁鸡缀鸡飞，嫁狗缀狗走，嫁去食着歹骹子走。即字对是对女性的贬压词。即集学写的字水，台语就是有遮尔水的字通写，毋是台语无字哦，传承自3000年前的商朝甲骨文哦。